Hello，大家欢迎回来。那今天想跟大家分享呢，就是一只 Chanel 包包的开箱。如果你感兴趣的话，跟我一起看下去吧。我记得很多年前买过一只 Chanel 的包包，也是这么大的一个包装。这只包包我觉得算是一个怎么讲，就是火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包了吧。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今年还在买这只，但是我一直心心念念在想的，我终于买回来了。真的上身非常好看的一只包包。现在买包我就不是那种特别赶潮流，只要是我能够经常用到的，然后我很喜欢的风格的话。还是会去买的。我给大家拆一下，这边呢有包的一些说明，赶快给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包包到底是谁24年还在买22 bag， 就是我这个纯大冤种，是一个纯白色的。然后这只呢稍微是有一点点特别的，是刚刚才出的24A 的，它这个 logo 是全白的。之前我有看过那个全黑的 logo， 其实当时有一只展示的，也是很新的，因为这个包是刚到的。但是呢，它当时又在后面帮我去找了一个全新的，就这个是完全没有被任何人摸过的。然后他给我看 inventory 里面就两个都在他们家店里面，我估计也订的比较少吧，因为现在应该没有什么人在买这个包了。但是这个包真的是我后来很喜欢的一款，但我当时还有点犹豫，就觉得有点过时了。不过我昨天去上身试了以后，还是觉得哇，就是一见钟情。然后是一个金的链条，是那种比较淡一点的，等一会儿跟大家对比一下吧。它有点做旧的感觉，然后有点香槟金的这种。先给大家看一下这里面。它还有一个这个小包，我觉得这种包实在是太方便了。像我之前买过的马家的包，里面完全是没有任何隔层，然后也没有这种小包的。我觉得对接人来说真的很不友好。然后我是很不喜欢放内胆的，它自重会变重，特别装了东西以后，所以我觉得有这种小包真的超级方便。而且它这个还可以取，然后你可以把它放在你别的包里面，这样子就很好的可以把东西分类了。里面是这种像洗漱袋一样的那种材质，香槟金的颜色，我觉得还挺好看的。然后里面的这个 logo 呢也是淡淡的做旧的这种香槟金，然后这里面它也是，这边还有个拉链，那它东西真的还蛮好的，可以分类的。里面也是那种洗漱包材质的，滑滑的一个面料，然后颜色包包露出来这样很好看，我很喜欢。我之前有一个香奈的白包也是这样子的一个颜色。一开始我是没有想要买这个金边的，因为我有好多白配金扣的包包，之前看我视频的同学应该都知道。然后今天我还想把这包做一个合集分享，其实之前我分享过了，但是因为很多当时是爱马仕，所以我是再给大家区分颜色和皮质。那今天等会儿呢，我就想给大家分享一下白色包包不同的包型上的一个区别。我先赶快把这只包讲完。这只包最开始我是找 sales 想买银色链条的，因为我觉得这只包刚出的时候，看一个女生背银色真的超好看，就很清新的那种感觉。再加上这2年我喜欢这种银饰就开始变多了，然后我就想说买个银的比较好配，所以我最开始就问他的银链条，然后他就说店里没有小号的白色，他可以在别的地方 order 给我寄到家里面来。然后我说这个包，因为我刚刚也讲到我试都没有试过，然后也没有想过要去买，所以他说要给我订的时候，我就想说那我还是去店里先试一下吧，让他找了白色的金链条给我试一下上身的一个效果。然后他就给我拿出了这一只，这只的特别之处就是在于它的这个皮质，它是荔枝皮。我基本上是因为这个皮质去选择了这个金链条，因为之前出的它都是光滑的牛皮，是 calf skin 的那种，看起来是比较容易有划痕。我 sales 也是这么跟我讲的，但是我毕竟没有去买过那个包，我不知道容不容易有划痕。但是因为我最开始买这只包的初衷就是在我上次旅行的时候发现我不太想背 Chanel 的那个沙滩包了，因为我每次都背那个包出旅行，然后我发现背多了东西是有一点点重，虽然它自重比迪奥的那个透的大包好很多了，但我觉得还是有点偏重，而且它是长版的那种，我觉得背上身的那个贴合舒适感就没有那么好。其实真的就是因为我觉得旅行的时候我想要出门背这样一个包，才会想到还是把2 bag 给买了。所以说我当时就觉得它这个新改版的皮真的是会比较好一点，不是那种光滑的牛皮或者是羊皮，特别在白色上面吧，我觉得这个皮就会比较耐造一点。然后还有一个点呢，就是它这个比较特别的白 logo， 之前老版的如果是金链条的话，就是金色的 logo， 纯白这个非常的特别。这只包看起来就不会和银饰首饰不是那么搭配了，因为它基本上这个包就是纯白的，然后只有链条是金色的，然后又是比较复古淡金色，没有那么夸张。像我今天戴的全套都是银色的首饰，我觉得也是完全可以搭配的。然后我又想到我有一个 Kelly Dance 是一个纯白的银扣了，他们俩都是背在侧面的这样子的一个包，所以呢我就想说，那这个我干脆买金扣吧，完全是当场改变了我的想法。而且我觉得像今天里面搭的棕色系的，我觉得金链条就很配。如果你还没有买22 bag 这个新款的，我觉得还蛮值得入的。就像我 sales 也讲说，这个算是
很特别的一个摆，就不是那种大街上随处都有的。实用性上来说，我觉得像这个包包真的它自重非常的轻，然后配很多衣服，不管是这种休闲的啊，然后稍微是有点时尚感那种裙子，它都可以搭，就可搭性真的非常的强。虽然这儿有2个扣子，你可以把它扣起来，但是就是这么垮着用会非常好看，很有随性感的一个包包。还有一个原因选金链条，就是因为它旁边的这个臂，金色的我会更喜欢一点，就是很有复古的那种感觉。然后它的颜色和我今天这个衣服刚好可以对比，这个就是一个纯白的，然后偏冷的，这个就是可能因为搭配它的是金色的链条，然后它就是比较 creamy 的一个白。然后这只包是我当场 sales 帮我弄了一个它的注册吧，这样你就有5年保修。其实很多时候你可以拿回家做的，但是经常其实我的包会忘记，所以我觉得建议大家最好是店里面。昨天我 sales 应该也不是特别忙，他就当下马上帮我做了那个注册了。但如果你 sales 比较忙，或者他没有提的话，你可以让他很快，我觉得就1分钟就做好了，找他给你弄一下，这样会以后有什么问题啊就很方便去售后维修。好了，这个包包基本上就是分享到这里了。这个容量测评我觉得也不用做了吧，大家也看到了，就是真的可以装非常多的东西，然后它自重非常非常轻。这包很轻的原因呢，我觉得也有一点不好，就是说它这个成本真的是会比较的低，因为它小号的税前是5600块，然后大家可以看它里面完全不是皮的。我之前的很多香奈的包它里面都是皮的，那个时候买肯定更便宜，就算现在的话应该也是6000多块钱吧。但是呢，它这个作为一个5600的包，里面就是这样的一个材质，成本来说真的是会比较的低，但是呢，也是因为它里面不是皮的，所以它自重真的非常轻，就非常的方便，就是有好有坏吧。然后呢，我现在赶快把我的一些其他白色的包包给大家拿出来做一下对比。先来给大家对比一下我手上有的，我觉得2个风格和背法上会比较相近的这个 Kelly Dance， 然后颜色是纯白色，配的是一个银扣。这只呢确实就是要小非常的多，但是 Kelly Dance 也是非常能装的，主要就是我觉得颜色上区别，这只还是很 creamy 的，然后配它的这个金链条就很搭，可以搭像我身上棕色啊或者暖调一点的衣服。然后这一只呢，它的纯白我之前有讲过，比爱马仕的新白色还是要暖一点点，大家可以用我身上这个颜色做对比。这个颜色我觉得是最中间的一个颜色，然后最浅的01号新白色基本上和我衬衣是一样的颜色了。然后它当时配的这个银扣，我觉得这个的话你就可以配一些比较冷色调的，像蓝色、绿色呀、粉色啊或紫色呀，我觉得就是都会比较好看。然后风格上，我觉得 Kelly Dance 虽然有很多种背法，但我个人还是觉得就是这样子的侧背是最好看的。舒适感我觉得还是2 bag 会更高一点。重量上呢，这只虽然说要大挺多的，但是我觉得2只并没有觉得差很多。它大部分的重量是在这个链条上面，因为我讲到它里面其实不是皮的，但是 Kelly Dance 里面是全皮的，所以它还是有一点点重量的。不过我觉得这2只包都是非常轻的，就是出门旅行非常友好的。然后皮质上面呢，其实这2只我觉得都是属于比较耐造耐磨的这种。这个是 Evercolor 皮，也是我之前讲到的，它的颗粒感属于偏中等吧，然后它是偏有点软度的。不过这只包风格上，我觉得它偏穿的更简单一点，就是 Chanel 整个它的风格都会比爱马仕来说更偏女性化一点。这个它还是会简单里面有点女人味的感觉。接下来我觉得在它的五金上比较像的是我手上的这个 Chanel， 之前也给大家开箱拍过的，这个就是非常的 elegant， 然后女人味的一个包的搭配，我觉得是需要比较淑女、比较女人味一点点的。它的五金上，其实我今天发现还是有一些区别的。这只它更加做旧的感觉，颜色上更偏金一点，而且这个手柄它这个金色的部分真的很 stand out， 包括它的 logo 也是一个。这只包包你并不会觉得它那个金色的比例非常大，或者这个视觉感冲击非常的大，但是这只真的就是我觉得配银饰，像我手上这些银饰配这只包就不好看。然后它的颜色上我也来跟大家对比一下，它还是一个更白的一个包，偏冷白一点点的，所以我觉得这只包可搭的衣服相对还比较少，所以我现在用这只包时间也比较少了，但是它依旧我觉得是拿出来非常特别的一个包款吧，所以我一直也没有去出它。然后这只包包在用上面我觉得也不是特别的方便，要把这个打开，这样拿东西会好一点。但是它的拉链依旧我觉得是开合度没有那么高的，就是拉链反而这边会有点卡手，也是因为它这个中间上面的手柄用料比较多吧，所以说我觉得这只包的自重也不是很轻。斜背我觉得所有自重重一点的包都会稍微好一点点，但这只包我觉得斜背也并没有那么好看。然后通过这只包就来给大家讲一下，白色包真的还是要稍微注意一点点的，所以为什么最后我也选了它这个像这只的皮质
我忘记是羊皮还是牛皮了，但它是那种稍微比较偏软一点点的，然后也是比较娇嫩的那种感觉。我也不是特别爱穿牛仔裤的那种，但是3号就是在什么我也忘了在什么地方就有那种黑色的小印记在这边了，然后它其实背面整个都是会有一丢丢发黑，没有前面那么干净那么白的。接下来的这一只康康呢，就是现在我所有剩的包里面的最早买的这种。比较偏白色系的包了，你单看它，你觉得还是蛮白的一只包，但是跟大家对比一下，就是放在22bag旁边的话，它真的就是偏灰调、黄调的这样的一个包包，因为它的颜色吧，就搭配上还是有一定局限性的。我记得这只包我去配一些比较蓝色系啊，或者紫色系、粉色系的衣服都没有那么好看。我买的还是玫瑰金扣了，就都是比较偏低调一点的这种金色了，但它依旧配起来就是你总觉得它是应该配黄色那些会更好看。但这只包包也算是我用的最久的一只包，一个就是因为它真的非常的好用，我非常喜欢斜挎的包，然后再加上它这只单肩背也很好背，就是在这边腋下下面，然后它又是窄窄的一只嘛，所以你不会觉得卡腋下什么的。然后它自重来说不是特别的轻，但它毕竟空间小，能装的东西不多，舒适感还蛮高的，挺好用的，不同背法都可以的一个包包。关键而且它非常的耐造，这只就是那个 Epsom 皮，就是我觉得所有包里面最耐造的一个皮，很硬，然后颗粒感比较大。然后这只包包我用了起码我觉得得有个4-5年了吧，整个包就还是属于状态非常好的。最后一只白色呢，就是 Kelly 1代的这个奶油白配的金扣，这只是我今天所有白色系里面最暖的一只包。我给大家对比一下吧，其实之前视频已经比过了，这只呢它单看是像和这样的白比呢，它是有点偏黄的，但是呢它和奶油白比的话，它有点偏灰暗的这样子。奶油白是今天包里最暖调的一个白色，因为我又配了个金扣，所以更是那种搭配上比较有局限性的。我觉得这个配黄色的裙子，我之前发过，是真的非常的好看。但是像配一些比较冷调一点的衣服的话，我觉得就没有那么好看了。但这只包包的这个包型我是真的非常喜欢，非常优雅。像康康的话，它虽然说我觉得可以配裙子，但我觉得它还是配那种比较休闲酷的衣服会比较好看一点。然后1代就是真的超优雅的一只包包，配裙子，然后你去参加一些小活动啊什么的，这么手拎着就超级好看的一只包。然后这只皮质呢是 Swift 皮，是属于爱马仕里面皮质里面最娇嫩的，然后最细腻的一个皮质。它其实上面是有一点点纹理的，但是它基本上是没有颗粒感的。然后它的皮质算是很软的，但是我觉得这个皮质来说其实还不错，我用下来以后没有觉得白色会那么的不经脏啊，或者是觉得那么的容易有疤痕。我之前还跟大家分享过，反而是我手上那个黑金的1代，它是有最多手印的，我就觉得很奇怪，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是这样。但这个包括还有一个锦葵紫的，就是这种浅色都还挺好的，就我觉得反而会比我这只香奈的包包实用一些。这只包我虽然买的时间会短一点点，但是使用频率上我觉得好像比这只多一点，像这只现在就背后脏脏的，但这个整体看起来状态都还挺不错的，所以他们家这一款的皮质我觉得也没有那么的可怕，大家可以去入一入。然后给大家对比一下这个颜色，像比起来这个22bag真的就要冷调好多呀。虽然是跟刚的那个 Katy Dance 或者跟我衣服比的话，真的是很暖的一个 creamy 的白色，但放这边就是要冷调很多。所以我觉得今天所有看下来，应该是这只包最好搭，它的颜色就是我觉得这个白做的还不错。我之前一直觉得爱马仕是调色大师，其实香奈很多时候在这种浅色上调的也非常的好看。所以这只包包在我今天开箱也跟大家分享以后，我觉得这个链条没有选错，我就还蛮喜欢的。因为它那个旧款的白色我当时没有拍照，很可惜，但是它那个白色我觉得要偏冷白一点点，而且它的皮是稍微有一点点 shiny 的那种感觉，所以看起来的话要冷调一些，这个就是特别中间的一个颜色。好啦，现在手上的5个白色包包就给大家分享完了，应该短时间不会再买白色的包了。那希望也对大家如果想要购入这些白色的包包的同学呢有一定的帮助。如果你喜欢我视频的话，不要忘了给我一键3连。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就可以在下方订阅我的频道啦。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吧，拜拜。